过度激化的发言，很容易恶化劳资争议。华航罢工事件，交通部长林佳龙第一时间亲上火线，炮口对准华航董座何暖轩。何董事长认为说会做回应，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一些发言包括新闻稿的处理，都被互相解读为比较这个负面的动作。不论公开记者会还是内部应变会议，林佳龙多次提醒何暖轩别再激化劳资对立，更和桃园市长郑文灿密集通话，想让风波尽早平息。希望双方面能坐下来谈就是认为这一个差异并没有大到不能解决。假设他听我的建议的话，那应该就不会罢工。那我觉得罢工要化解，华航跟工会都要各退一步。两人有志一同，认为华航劳资争议并非没有转圜余地。就连外传何暖轩只听郑文灿的话，不甩林佳龙，桃园市府也大动作澄清。声明稿直接写道，市长从不介入华航的治理，也希望华航跟工会各让一步，但双方没接受，还说华航本来就应该尊重主管机关交通部的斡旋。外界更直接点名要何暖轩下台负责。何暖轩董事长处理的确太过强势，也有改进的空间。执政党立委也认为何暖轩要为事件扛责，毕竟中央和地方都放低身段，尽力要化解争端。反观何暖轩第一时间的强硬姿态，确实像在提油救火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周凯综合报道。